兄曝光女儿身，二皇子告白惨GG。陆剧《长安少年行》女主蝶衣为逃婚，女扮男装躲在男校，结果一次户外教学不小心落水。蝶衣，蝶衣，掉哪儿了？这掉哪儿了？蝶衣，西远，蝶衣，有人过来了，你先藏起来。快去！参见二皇子殿下。爱好风水的李星远身份曝光，原来是二皇子。哎，人一步登天，蝶衣可以考虑一下。星远，原来你是二皇子啊？那你还是女子吗？对不起啊，对你们有所隐瞒。没事，既然我们已经知道了彼此之间的秘密，那我们就互相保密就好了。二皇子对蝶衣本来就有好感，知道她是女生，决定冲一波。范香，说吧，有什么找我帮忙的，尽管提。我喜欢上了一个女子。啊，范香，真没看出来啊。蝶衣，你莫取笑于我。我不是取笑你，我恭喜你还来不及呢。你是不是让我帮你写封情书告知于她？不用不用，我只是一厢情愿倾慕于她，还不知道她的心意如何。我告诉你，说出来，没准她就被别人抢跑了。我想把他约到这儿表明心意。其实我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就感觉似曾相识，我刚开始以为我对他的感觉只是友情，现在我才明白，原来这不是友情，而是男女之情。哎，半香，咱好像出什么事了，我去看看。爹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女子就是你，就是你。可怜呐。蝶衣喜欢的是室友子安。你知不知道，你女扮男装来商业馆读书，可是犯了欺君之罪。哎，你不要过来！我是弄吃了你吗？我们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不妥。我们之前同寝而眠共处一室的时候，你怎么没说不妥啊？我什么时候跟你？你敢说你没跟我共处一室？你还老当我面脱衣服呢？那我们有没有肌肤之亲？一个女孩家，你在这胡说八道什么？这手你碰过没有？这肩你搂过没有？腰搂过没有？沈蝶衣，你自重，你自重。